当你在马路上看到一辆亮起蓝色尾灯的越野车时，你要注意咯，这辆车正处在自动驾驶的状态。这是一辆会自动驾驶的越野车，你敢相信吗？彩电、冰箱、大沙发，这是一台带大梁的硬派越野车，你敢相信吗？没错，这就是全新的坦克500。今天有幸试驾了2025款全新的坦克500，主要为了体验它的一个行驶质感和智能辅助驾驶。那么行驶过程中遇到了大雨，高速上面它的一个变道，大家可以感受一下，很湿滑。整体来说，比上一代我觉得无论是驾驶质感还是智能，都有了一个很大的质的飞跃。2025全新坦克500，兄弟们可以关注一下。